安哥，明天你查一查限号不限号？明天你来接，咱妈也回家。不上能接呀？还得回家输液，得输1周月嘞。本来打算让我妈妈出院之后在我姐姐家住着的，但是还要打针，打1周。所以我妈妈的意思也是想回家。打了几天的针，跑了几次针，2次吧。刚才打了，扎针扎了好长时间也没扎上，你看这儿又肿了。本来医生说要今天出院的，因为我妈昨天晚上还是比较咳嗽，我想着先不让她出院，再在医院里面多住1天。然后我的课也调了调，明天的课，对，明天的课也调了。然后周2回去，周3不耽误上晚自习。就是回家让哥来接，不能那个坐车了，太严重了，太那个啥了。然后明天俺去做一下核酸检测，别明天了，今天下午去做，然后明天早上就出来了核酸检测结果。医生说叫今天出院嘞，没有让他出，叫明天再出院。因为啥让今天出院呢？那今儿都好了嘛？那你为啥不让他出院？他昨天晚上又咳嗽了嘛？咋了？怎么回事？还有一点那个啥急诊的嘞。你跟医生说，让医生看看呀。但是给他调了调药，昨天药没有调，没有开，今天开。你明个上班不？我明儿我请假了，然后咱妈出院之后还要再打1星期针，咱妈意思是回家。打1星期针啥意思？还要打1星期消炎针呢。因为啥打消炎针呢？他开的有药，也不知道叫打啥针，我还没有问嘞。那去咱这边不是有社区医院吗？去社区医院打呗。他不让。他现在不认识啥，也都不认识，麻烦。给家里人最起码我能照顾着他点。你确定不给这？他那有社区医院。